耶和华，我要尊重你做至悬，因为你捌提拔我，无互我的忧愁对我夸口。耶和华，我的上帝啊，我捌求叫你，你就医好我。耶和华，你捌救我的灵魂对阴间起来，你予我活地，免得入梦。耶和华神的百姓啊，恁着唱歌俄罗伊，纪念伊的性命，来感谢伊。这是咱做伙来吟圣诗第233首。至大主上帝，你名是至圣。至大主上帝，你名是至圣。你将极尊荣甲威严来称，开宫窗拿布棚，用云来做车，水中安置牢固，用风做实行。咱做伙起立来吟。咱由咱起立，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西鲁玛利亚出世，伫本州伯纳多任内受苦，定时假死，埋葬罗云府。第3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对全能上帝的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会都会上通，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这是咱做伙来启应，今日的启应文记载伫第61篇。启应文第61篇，咱做伙来启应。恁这个以前离开上帝远远的外邦人，基督促进咱的和平。伊用家己的身躯拆毁，甲因揭开的墙。伊废除犹太律法的诫命甲规律。基督通过十字架消灭彼此的敌对。安尼，基督是要来传和平的福音，给所有的人。通过基督，
所以恁外邦人已经毋是外国人，是甲上帝子民平平做国民。建立伫先知甲使徒所下的地基顶。规个建筑物靠伊来连接结合。咱做伙来祈祷。阮伫天父的爸，你是阮的光，你是阮的拯救，阮啥物拢毋惊，佮赐福互阮，这是阮行正确的道路。阮献上阮的感谢，感谢主为阮创造这一切。我嘛感谢主带领阮会当做伙来到你的面前，互阮会当为着阮所做一切来谢罪。即马肺炎的疫情虽然有较好缓落，啊，过有一寡亲像变种、甲猴痘，嘛是搁伫伫咱的中间，伫阮的中间，我嘛要继续为着全世界的疫情来继续来祈祷，求主会当继续来引带阮，会当做伙来行过这艰苦的一个时刻。我嘛求主带领。无我倒来到咱中间的兄弟姊妹，求主会当保守因的一切行程，也是伫厝内甲阮做伙来做礼拜，拢会当平安，有你的看顾甲保守伫因中间。这是我嘛求主会当透过牧师的讲道，来到阮一个新的一礼拜开力，阮会当得到寡济智慧，阮会当寡了解家庭对阮的意义伫倒位。了解要安怎搁来听阮的厝内人、教会的家人，要安怎搁来彼此包容。这时，阮嘛要用主教示阮的祈祷文来祈祷讲：天父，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伫正，你地日像伫天呢。愿你日食行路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有你带阮入日去，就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免。享受上帝话赞美，要请圣歌队来赞美。今日要唱的这首歌是《俄罗的百姓快乐吟讲》。
就是咱做伙来看圣经，今仔圣经记载伫路加福音第15章11节到32节。路加福音15章第11节到32节，请听我来读。11节，佮讲，某人有2个囝，迄个第2个甲老爸讲：“阿爸，将我应得的业分互我。”伊个老爸就甲因分家伙。过无几日，迄个第2个囝，伊真收拾伊的物，出外去远远的所在，伫遐放荡毁坏伊的业，已经算了，拄着迄所在大饥荒，伊才知欠亏的艰苦，就去遐伫徛伫迄所在的一个百姓，迄人找伊去山里饲猪，爱将猪所食的豆荪来的籽要，也无人互伊。伊醒悟就讲：“我的老爸有遐济长工，绵羊食有剩，若是我伫食，特别枵死啊！我要起来去找我的老爸，甲伊讲：阿爸，我有得罪天，甲伫你的面前，打了后，我袂堪得叫你做你的囝，就互我亲像你的长工的一个。”第20节就起来去找伊的老爸。3日还久远，伊的老爸看见伊，就怜悯伊，行去抱伊的颔棍，直直甲伊针。囝就甲伊讲：“阿爸，我有得罪天，甲伫你的面前，打了后，有堪得叫做你的囝。”若是老爸对伊遐的萝卜讲：“紧紧献上好的衫来互伊穿，佮甲伊挂手指，煞甲伊穿鞋，也牵迄只肥的牛仔来抬，咱食来欢喜。因为我这囝死有够活，失落有够得着，因就三角欢喜。迄时伊的大囝伫园里，倒来要到厝，听见做甲跳舞的声，就叫一个萝卜来问伊即啥代。伊甲伊讲：“恁小弟来啦。恁老爸因为得着伊好好倒来，所以抬迄只肥的牛仔。”大囝生气，毋入去。伊的老爸出来劝伊，伊应伊的老爸讲：“你看，我服侍你遐济年，拢袂捌违你的命令，你也袂捌互我一只羊仔囝，通甲我的朋友三角欢喜。总是你这个囝交袂公义，一尽破坏你的业，一个倒来，你就为着伊抬肥的牛仔。”老爸就甲伊讲：“囝，你常常甲我伫地，今仔我所有的拢是你的。若是你这个小弟死有够活，失落有够得着，咱应该着欢喜快乐。”正道要请本堂牧师来正道。伊今仔题目是建造信仰第4讲，爱咱的家人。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大家平安。感谢上帝，互咱已经进入到今年度后半年度吼，时间过得真紧，也感谢上帝，互咱伫这疫情真严重的时刻吼，咱会通做伙保持吼，咱有一个实体的礼拜，虽然咱嘛是有线顶的礼拜，伫即个无论是实体礼拜还是线顶的礼拜中间，拢会通平平来领受上帝的祝福，求主帮助咱，互咱无论踮伫什么款的境遇，拢会通看到上帝的恩典，甲咱三角伫地，咱同心来祈祷。你们主上帝，阮感谢你，受阮的囝儿伫出日早起有即款的福分来到伫你的面前。
阮无受到阻挡。虽然阮知影疫情还真严重，总是阮用你赏赐互阮平安的心来到伫大会中，阮伫遮参加礼拜，阮也相信上帝你要保守阮，要互阮伫这中间享受你互阮的平安。愿你圣神临到伫阮大会中，通过你的启示，会通知影你的心意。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祈祷，阿门。亲爱的姊妹，咱会通大心来思考一个问题：家庭对咱来讲是甚物？家庭对咱来讲是甚物？家庭是一个经验听、分享听的所在。这个经验听、分享听，就是互人听。嘛会当去听人。家庭是一个充满安全的所在，咱讲是避难所，是一个避风港。家庭是一个会通互咱得到满足的所在，无论是肉体上的满足、物质的满足，甚至咱讲心性的满足。家庭搁较是互咱会通去展露真正的我的一个所在，互咱会通。咱讲尽情的抒发情绪啦，咱伫家庭的中间，拢毋免伫遐感觉爱吞忍安怎有啥物款的代志就变出来所以咱的情绪拢袂受到限制。话虽然是安尼讲，咱知影家庭也有一个互咱感觉真伤心的所在。检采是因为伫即个所在会通互人无限制接纳甲包容。伫家庭的中间是无限制受到接纳甲包容。所以咱讲话就安怎无大无小然后好甲歹拢安尼无准则，伫遐就讲出来。所以至到安尼就伤害到着家庭的关系。咱常常听见有人安尼来埋怨讲，若是我有选择的权利。敢会通莫选择甲即摆人住做伙？敢会通莫住伫目前的家庭中间？最近的这个少年人，因常常拢会安尼埋怨讲：为什么我要选择待在这个家庭？为什么我要选择出世伫这个家庭的中间？伊拢会即款的埋怨。但是这都毋是咱会通控制，因为上帝为咱安排伫什么款的家庭，咱就踮伫什么款的家庭。有影咱会通选择要交往的朋友，但是咱却无法度去选择家己的亲人。互咱感觉上无奈，就是亲人虽然是咱生命一开始所认捌、所接触的对象，却也是咱上恶的亲近，佮付出疼的人。其实有侪人，对侪人来讲，家庭常常是一个互人期待，但是佮惊受到伤害的所在。既期待又怕受伤害。我相信上帝将咱安下伫一个家庭的中间，一定有特别的心意。点彩就是要透过家庭中间每一个人，互咱操练基督的听。咱知影这毋是真容易的功课，但是确实是咱所有的基督徒，这跟对耶稣的门徒，一个必修课程啦。伫家庭的中间，咱要有这款的必修课程。互咱通过今仔日所读的这段，咱真熟悉的经文，咱做伙来学习听咱的亲人。听咱的亲人这个功课。过去咱会将这段经文，伊的主题定做是，咱讲浪子的披露。特别咱来看和合本的圣经，包括咱今日这个台语汉语版的圣经，伊拢是咧讲浪子的披露。但是尾后有一寡圣经学者，伊有一款无共款的主题，就是叫做人子老爸的披露。咱来去看现代中文译本的翻译，伊就是用这个主题
恁族老爸的披露。我个人较偏爱后壁面即个主题，恁族老爸的披露。因为伊较瓦近耶稣伫路加福音15章整个前后文披露原本的意思。伊即整个15章，咱若详细来看的时阵，就通知影讲，伊是咧讲上帝主动敲找失落的人，是上帝主动去敲找失落的人。较毋是咧讲浪子主动要回头，来去转去到老爸的厝。但是咱知影，无论咱所定的是什么款的主题拢无度全面去解读耶稣所讲的披露，因为伫经文的中间实在是真丰富伊的内容真丰富，会通去讲的部分，会通去讲的代志嘛是真多。检测咱会通用规年度52个礼拜，拢来讲这段经文，爱通定52个主题咱会通看起讲原来这段经文是遮尔丰富。我今日是特别用家庭，也是讲亲人的角度，咱来探讨这个披露。但是咱透过这段经文，咱要来观察这个家庭的中间有几个人物。伫拄则咱所读经文中间，咱想看觅。这家庭内底有偌济人物？第一个就是老爸嘛，然后大汉囝、细汉囝、请工、萝卜，敢有老母？经文无写老母，但是有2个囡仔。所以伊讲说，因为过去圣经的迄个时代就是女性较无受到尊重，所以袂下伫迄个经文内底所以一个家庭的中间，各有2个囡仔，一定有老爸老母啦所以咱假设伊有一个老母啦总是伊拢无讲话，伊拢无讲话所以咱看到即个家庭的中间，咱无学得发现，这是一个真富裕的家庭，一个真富裕的家庭，因为安怎？伊有请工，伊阁有萝卜，表示讲伊是一个真好野人的家庭第二，伫这个家庭中间发生什么款的代志？这个细汉囝，伊既然甲老爸要求讲要分这个家产，过去咱伫咧读这段经文的中间，捌有提起讲犹太的社会中间。针对老爸还未过身，囡仔就要讨财产，这是无容允的代志，因为背逆这是一个背逆的代志，所以咱会当看见，这个家庭的中间，细汉囝老爸来讨财产，迄实在是真奇怪的代志。咱无多对经文中间知影，啥怎这个细汉囝要安尼做？是因为伫家庭的中间，甲亲人无和睦，也是讲想要独立自主，是要家己独立，出去，也是讲伊去交着歹朋友，咱讲即摆有诈骗集团，定定接着电话就安怎，叫你寄偌济钱互伊安尼。虽然是安尼，咱看起老爸无甲伊拒绝，嘛无甲伊责备，甚至无甲伊赶出去。讲这个不好囝，你了出去安尼。这个细汉囝得到老爸互伊的产业，然后安怎？伊随时把互款款的，就安怎离开。佮去到伫真远的所在，去到伫真远的所在。去到伫真远的所在，其实有几种的解说。特别是咧讲起这样代志，就是讲要甲这个家庭切断关系离开这个家庭去到真远的所在，是要甲这个家庭切断关系。咱会看去，伫这中间，咱无看到大汉囝表示什么款的代志，好像像无任何意见。有可能当这个代志发生的时阵，这个大汉囝。照平常时伊做，就是安怎
去到伫老爸的田里迄伫啊，我伫遐做事啦，真认真咧做事。哎呀，听候到尾暗啊，咱讲下工了，啊对田里转来的时阵，啊才有人甲伊讲，你小弟甲老爸讨财产啊，然后百花款款的就离开啊，可能即个大汉囝因为安尼才知影讲，原来小弟一定离开啊。但是咱会通对后来细汉囝伊倒来厝以后，知影讲大汉囝对小弟伊即款的行径真受气。点在伫伊的目睭中，即个细汉囝，即个小弟真正是了袂仔囝。平常时毋若袂晓斗相共，佫常常违背老爸的心意。咱毋知影大汉囝甲细汉囝平常时伫家庭中间的关系是毋是真和睦？根本无记载，可能一开始好亲像咱细汉常常咧唱的遐美满的家庭这首歌所讲的我的家庭真可爱清气美满，阁真安康姊妹兄弟真好气爸母真慈祥可能。拄开始安尼敢若是真好的一个家庭。总是有可能后来即两个兄弟关系开始发生问题，即个大汉囝看袂惯势，即个细汉囝规工已经无代志，伫遐空思妄想，互老爸挺身，可能伊也有一领彩色的衫，得到老爸的挺身。即个细汉佫定定甲老爸告状，咱想到什么款的故事？伫创世纪约瑟甲伊10个兄哥，因为定定甲伊老爸投诉讲伊的兄哥做什么代志？可能是因为安尼，因关系开始毋好。互大汉囝上无法度接受的是什么款的代志？就是当细汉囝老爸要求要分，即个家产的时阵。老爸竟然答应，老爸竟然答应细汉囝要求，所以大汉囝是搁较生气。哪有即款代志发生？两兄弟，咱是毋是会感觉真奇怪？一个生活伫即个遮尔步入，搁亲像封疆即款的家庭，这细汉囝啥事着爱真着急，要去甲老爸分家产，然后搁赶紧来离开。这真正是互咱想拢无，这真奇怪的现象啊！因为这样细汉囝，伊将来拢毋免去考虑着生活的代志啊。而这家庭这样步入，啥物拢有。伫故事的中间，并无提起细汉囝是毋是也甲大汉囝共款，每一工早起就要出门去田里做工。但是检采咱会通去想到一项代志，就是讲细汉囝伊检采无搁再想要过着听命令即款的生活，还是讲互人约束的生活。伊想要脱离离开即个家牢，脱离这个牢笼，要飞出去。过去我伫咧辅导青少年的过程中间。我常常拢会听见青少年安尼分享讲，我实在是无法度可忍受老爸老母遮尔啰嗦规定遮尔多。我以后考大学填志愿的时阵，一定爱选择迄个离厝足远的所在。即摆上远的是倒一间大学，敢知影？金门大学。我填迄个足远的、上远的学校。是讲听候我经济会通独立的时阵我一定要赶紧离开这个家庭。检采这话听伫爸母的耳孔内，一定会感觉真艰苦心嘛。我无采我安尼，互你安尼自细汉啥物拢有，拢甲你照顾。你既然安尼讲，然后接续这爸母。有可能就是亲像即个电影《即个小孩不笨》内底有一个主角叫做铁瑞，伊的老母定定对伊讲什么款的话？伊讲 ：“It is
all for your own good 吼。对你所做的拢是安怎？拢是为着你好啦。你安尼甲我埋怨讲，我对你伤过啰嗦，限制伤过多。咱诚做父母的人，拢定定拢会对咱的儿女安尼讲嘛，是对你好啦，你都爱听话。自细汉拢是安尼受教导嘛。咱知影讲圣经中间前面的作者捌安尼甲咱教导讲教导囡仔行合义的路，伊到老拢袂歪错。过去咱咧读即个民主的即个册的时阵嘛，有讲起这样代志。无用规矩，无法度诚做方圆。无法度，你无用迄个规矩圆规甲笑嘛咱就无法度画圆甲画即个四方形。我相信每一个家长管教儿女，拢是用疼囡仔，也是讲为着囡仔好做出发点。所以难免会用一寡约束来管教咱的囡仔。因为疼嘛，所以咱家己约束，互伊会通行伫正道的顶面。但是咱着要知影，咱有试过迄个虫饭，迄虫饭你若饲愈大力就安怎，弹愈大力嘛。迄个弹力球啦，你若拍愈大力，就是安怎，弹愈悬。咱若对囡仔约束定了愈严，其实迄个反弹力就安怎，就会愈大。咱拢无望看见即款的结果啊！甲伊定甲足暗的，然后弹了真悬。点彩对囡仔，对疼囡仔、管教囡仔，咱若是用迄款引带甲陪伴的方式，互因会通去感受着讲，因为迄款的感受，咱会通亲身去经历，安尼会较适合啊。用引导和陪伴他们亲身经历，会较适当。毕竟咱嘛拢经过这段时期，咱是毋是还会记得讲，过去咱伫即个青少年的阶段，迄时阵是毋是也是真背逆，无愿意降服伫迄个威权，即款的管教下面，咱嘛想要逃走。既然安尼，学习同理因的处境，了解因即个时阵的困境，陪伴因行迄个人生，迄个真低潮、迄个低谷的时阵，才会通互因的生命愈来愈成长，愈来愈成熟。这拄拄是耶稣伫譬喻中间对即位咱讲邻厝的老爸所讲的教导方式。这老爸对囡仔的教导方式，就是因为听因、理解因、搁听因。因为这两个囡仔拢是老爸所听的囡仔，老爸对因的理解，才互因会通得到老爸的听。两兄弟，检测咱每一个人对听的解说方式拢无共款，因为咱是对无共款的家庭背景，咱有无共款的教育程度，咱也承接无共款的风俗文化，所以咱对听的表达方式一定有差别。总是咱毋通用迄款好还是毋好，正确还是无正确来去批评，还是讲去论断每一个人对听的表现方式。有人自细汉，伊的家庭都是足严肃的老爸对老爸老母对囡仔就是安怎，干那做代志嘛。我为你做代志，表示我听你。较无咧用喙讲啊。有的家庭，咱讲较西方的教育就是安怎，伊要出门进前就会讲抱抱搁讲一声我爱你安尼。但是咱的文化检测就无即款，什么抱抱搁讲我甲你讲我爱你无孙女伊的家庭是即款的方式啦。伊自细汉就是讲老爸伊较是一方面是原住民，一方面是较徛伫迄个西方的教育方式所以自细汉若是要出门，就是会
相揽，会抱抱，然后讲我爱你。所以迄阵我一开始甲牧师娘交往的时阵，我拢会感觉真解叫啊因为我的家庭毋是即款的方式，我的家庭是老爸老母讲一声都知道咯，你到去做啥物代志，所以较是迄个威严的，即款的方式的教育，所以咱毋免去比较批评啊，因为每一个人的背景就是无共款，所以咱伫一生的中间所经历的检测，就是即款的方式，虽然咱知影世人、世界的痛本来就是无完全，特别是讲咱讲人类违背上帝命令犯罪以来，原本咱有甲上帝共款，迄个共识的性质，迄款的痛，煞因为互骄傲，讲自义，也是讲无法度满足即款的私欲来毁坏，也是讲吞食。所以因为失去即个完全的痛，即个甲上帝共款性质的痛以后，咱就变做是人甲人中间有一款伤害、无信任、甲受分即款的对待方式啦。失去起初迄个完全的，所带来就是无完全。我相信咱每一个人拢真渴望人甲人中间会通恢复原起初迄款的相疼甲和睦的关系，特别是甲亲人迄款相疼甲和睦的关系，咱会想要恢复。若是安尼，咱要怎样来开始？但是咱就要清楚知影家己伫家庭中间迄个身份、迄个角色是啥物。伫今日的经文中间，一开始有提起，伊讲有一个人有两个囝，某人有两个囝，我所读的这是现代台语译本啦，有一个人有两个囝，意思是伫即个家庭的中间有两个甲老爸有共款血缘的囡仔，咱讲流着父亲的血脉嘛，就表示讲甲你共生啊，咱讲甲你共生吼。这意思是表示讲，这两个囡仔是所流的血是甲老爸共款，并且第二，因有财产的继承，这款的权利。伊是老爸囡仔，所以伊有财产的继承。毋然呢，这两个囡仔佫较是安稳踮伫老爸所起造迄个疼的保护伞下面成长的囡仔，伊免去伫遐烦恼讲要食啥物、啉啥物、穿啥物。好亲像最死的人安尼所讲的，伊讲上帝啊，你的慈爱那遐宝贝。世间人拢来美伫你实骨的保护的，咱伫即个家庭内底就表示受到保护嘛，咱毋免操烦。总是即个细汉囝却无法度满足，互老爸保护，伊了准伊家己是厝内的一个奴仆。互咱看经文的记载，其实伊啥物会去尾后想要回头的时阵，伊想着讲，我要做老爸的一个长工，伊一直将家己当作是一个奴仆的身份，然后伊想要家己成做主人，伊想要有家己的财产，迄表示讲伊家己做主，所以伊真赶紧甲老爸来分割，来切割关系啊，分财产，然后过着家己想要起造伊家己认为更较好的生活，这是细汉囝伊的观念。真可惜，代志无亲像细汉囝所讲的，所期待迄款。虽然伊后来想起讲伊老爸的家庭实在是真安全，阁真富裕，所以伊决定要转来到伫家庭。但是伊简单望老爸将伊看做是一个长工，拄则有讲，只是一个故宫。总是咱看见老爸，伊
伊尾后是恢复即个细汉囝的身份，伊穿迄个，摕衫互伊穿，摕手指互伊挂，摕鞋互伊穿，可能是代表伊恢复家己的身份啦，是细汉囝的身份。亲像安尼，即个大汉囝嘛是有迄个真错误的观念。虽然即个大汉囝看起来好亲像是真灵魂呐，每一工伫厝内咧做代志，伊无亲像即个细汉囝这样忤逆，无亲像这样细汉囝想要赶紧离开即个家庭，但实际上，即个大汉囝嘛无将家己看作是老爸的囡仔，所以咱来看经文29节，伊讲伊一直以来拢伫厝里安怎咧服侍即个家庭，咧服侍伊的老爸。服侍即个字伫原文中间就是奴隶，表示讲即个大汉囝一直掠准家己伫家庭的中间是做奴隶啊，所以每一工拢要出去做事。老爸为着要让大汉囝知影讲伊家己毋是奴隶的身份，所以伊就对伊大汉囝讲：用囝，你不时拢甲我做伙，我所有的拢是你的，来甲伊提醒，互伊伫厝内也是主人的身份，伊嘛是一个主人的身份，伊毋是奴隶。两兄弟，咱是毋是有清楚知影讲咱伫家庭中间的角色是啥物？咱毋是人客，咱嘛毋是奴隶，咱是父母所疼的儿女，表示讲咱嘛是主人，咱嘛是主人的身份，所以咱就要负起主人的职责，咱就要好好来管理家己的家庭，接待来到伫咱家庭中间的人客，伫个能力最高的所在，咱真欢喜去帮助遐软弱的人。其实这嘛是咧指咱教会这个大家庭，咱拢是教会这个大家庭的主人。无人阁会通讲我是人客，也是讲我是奴仆。咱拢是主人，所以咱就要好款待来到伫咱中间出外的人，甲一寡需要帮助的人。接续咱就要满足家己伫家庭中间所领受的福分。若是照即个犹太人即个律法的规定，若是照犹太人律法的规定，诚做老爸的继承人，有两款承接财产的方式。第一款就是讲，老爸死了后，伊就会通去分着财产；第二款就是老爸要活地时阵，伊就会通代身将财产分出去。但是这个老爸依然有管理财产的权利。我先分互你，有可能你要真细汉，当这个囡仔还未成年进前，还没有成年之前，其实伫家庭中间，拢称作是奴仆，虽然是老爸囡仔啦，所以伫犹太社会中间，伊有即两款分财产的方式。无论如何，自从即个后生伫即个囡仔出世以来，伊就拥有迄个享受老爸产业即款的权利。所以无需要老爸来要求讲伊要得到什么款的产业，因为本来产业都是伊的啊。嘛无必要讲透过真温困来工作，受到老爸的肯定，来继承即个家产。毋是因为我做什么款的代志，所以老爸的身份是一出世就得到。老爸囡仔的身份啦，出世就得到，毋是因为咱做什么才变做是什么，因为出生就是这样的身份。上要紧是老爸的后生，本来就是享受家庭中间一切福分，这是无法度
互人摕去的，吼，无有任何人会通将这个物件摕去。但是真可惜，咱总是真恶得去满足目前咱所得到的福分，甚至咱会认为咱应该得到搁较侪。吼，咱一定有啊，但是咱搁期待得到搁较侪。有影有真侪时阵，咱拢会将亲人对家己的付出是理所当然的，却袂记得亲人应该是爱诚做彼此的支持甲帮衬。亲人应该是爱互相疼惜、互相关怀。咱既然是称作是一家人，吼，无应该阁是用迄款我为你做啥物，才互你得到你什物款的物件。吼，咱称作一家人，就是表示讲咱是斗阵一家伙，咱会通彼此分享，吼，因为你的就是我的。我就是你的，吼，咱也可以看使徒行传伫早期初代教会，吼，不分彼此啊，拢无分彼此，然后去变卖家己的财产，来到伫教会中间，大家共同使用。所以初代教会有人讲迄是共产制度啊，但是迄毋是因为共产制度的关系，迄是因为咱伫即中间就是彼此相疼，咱互相关怀。最后，咱就要学习用基督的疼彼此来赦免、来接纳。俗语有讲：人非圣贤，孰能无过？人毋是圣贤，一定会做毋到代志。若是做毋到代志了，会晓改变，会通悔改，就会通就是一件真好的代志。保罗先生也捌甲咱勉励讲。兄弟姊妹，若有人含乐过失，恁遮个属灵的人，就用温和的心，甲因纠正。互你家己嘛，就细腻小心，才免受引诱，就分担重担。安尼做，才是伫实现基督的律法。伫遮有甲咱提醒，若有人做过较赢，咱就要负责安怎，甲伊带转来。这是咱诚做基督徒、诚做兄弟姊妹真要紧的责任。了赦本来就是无容易学习的功课，特别是当咱互信任的人来伤害的时阵，了赦搁较是不可能的任务，真困难。咱对整个经文的这个故事来看。老爸选择了赦细汉囝，除了是因为伊是老爸的后生，更较要紧的是，细汉囝伊有悔改的心志。所以伊伫遐有讲，我得罪天，佮得罪老爸。所以老爸也毋望大汉囝学习了赦的功课，佮再一摆来接纳即个死有过我，失去佮得到的小弟。最后所讲，为着有一个人有一个悔改的罪人，伫天顶上帝天使，伫欢喜会搁较大。表示讲，这样代志伫上帝甲天顶众天使所看到的，是一件真欢喜的代志。无论是大汉囝是细汉囝，因对家己。踮伫即个老爸的家庭，拢有错误的认知，但是老爸却愿意用基督的疼、耐心来甲因引带，来甲因指正，互因会通看清楚家己伫家庭中间真正的身份是啥物。然后这咱是毋是有清楚知影咱伫教会中间是啥物款的身份？咱拢是。互上帝通过耶稣基督救赎，顶头生的儿女，咱伫这个家庭的中间，拢已经是新创造的人。咱要怎样伫这个中间互相关心，彼此包容，搁较要紧的是彼此了解。
这个功课实在是真要紧。然后，这个家庭是养育咱生命的所在，而且咱有一个真特别的身份，嘛是无法度去挥别的价值。伫这个所在，咱也领受对亲人迄个款无私的疼。当然，咱伫家庭中间，毋通敢若是即个被动来有所得到，毋是伫遐予取予求，想要得到啥物物件，咱着爱对亲人主动付出咱的关怀，安尼咱才会通起造一个同心合一的家庭。咱伫家庭中间，毋是敢若想要摕啦，我们要懂得舍。毋是一直咧要求讲要摕到什么物件，更较要紧是付出咱的关怀的行动。伫天韵有一首诗歌叫做《爱我们的家》，伊歌词安尼讲：每个人爱他，家就有光彩；每个人付出，家就不孤独；每个人珍惜，家就有甜蜜；每个人宽恕，家就有幸福。让爱天天住你家，让爱天天住我家，不分日夜秋冬春夏，全心全意爱我们的家。伫这个家庭的中间，咱看见，因为每一个人拢疼这个家庭，所以咱愿意对这个家庭有啥物款的付出。一个充满疼的家庭，需要咱伫个彼此包容、接纳，并且疗舍的过程中间，才通继续向前来迈进。希望咱会通珍惜、满足家庭中间一切人事物。专心专意疼咱的家庭，无论是咱家己的家庭，无论是咱兄弟姊妹的家庭，还是伫上帝国这个大家庭的中间，期待咱拢学习用疼来付出关怀、包容、接纳，并且疗舍。这个功课是上困难的啊！人甲人中间难免一定有有迄个袂拄好的所在。但是咱若是愿意学习用基督的疼，互相来包容、疗舍的时阵，我相信，咱的目睭所看到的更较广阔。咱同心来祈祷，天父，阮感谢你，因为你极大的恩典。互阮真心转来到伫你的家庭中间，祝你将阮看作是你手掌的宝贝，也阮每一个属伫你的儿女，拢有你赏赐互阮真特别的身份，阮也继承了你所互阮的产业，祝阮踮伫这个家庭。毋是奴仆，阮拢是称作是主人，所以阮无搁再用迄款看待家己做奴仆即款的心志，踮伫即个厝内。主，阮恳求你，互阮会通过即个顶头生的生命，学习基督的疼。阮知影人甲人的中间，本来就是无容易斗阵，因为阮出对无共款的家庭背景，受无共款的教育程度，甚至阮有无共款的文化风俗。但是，当阮愿意用基督的疼来看见每一个人，拢是真宝贵，拢是真特别，阮就愿意搁较用基督的疼，互相来对待。做阮知影，阮所得到的即个身份，永远拢袂改变。求你，互阮通过即个身份，也会通来去分享，助你为阮备办伫即个世界的责任。主帮助阮，互阮看见
有需要的人的时阵，阮愿意付出阮的关心。阮看见软弱的时阵，阮也愿意来甲因陪伴。祝福阮，因为满足阮所得到的，也愿意去分享的时阵，阮就看见整个伫阮的家庭，伫上帝的家庭，要成做同心合意的家庭。祝福阮伫即个家庭的中间，会通搁较成长进步。伫即个家庭的中间，也看见，因为阮愿意付出疼，互相包容，阮的家庭就愈来愈健康。愿你施阮帮助阮，互阮搁珍惜伫家庭中间的每一位亲人。献上阮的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这是要做伙来吟圣诗第450首，恳求上帝施阮祝福，恳求上帝施阮祝福，保佑一家安乐，时大时小，信主基督，大家三听和睦，请咱做伙起立来吟这首诗。请坐。应答上帝话，奉献。请就和执事甲约分执事来说。
请坐。这是要来见证分享，今仔拄好轮到我吼，所以我就搁伫遮。好。我本身吼，虽然就是出生伫基督教的家庭内面吼，毋过甲人较无共款的是，因为我算讲是接触主日学啊，接触圣经啊，一个故事。囡仔时阵较慢吼，因为细汉时捌出国吼，我中班就辍学啊，幼稚园中班吼，读到一半就走去美国去啊，缀爸爸去安尼。去到咧美国，因为爸爸工作搁课业的关系，所以找教会嘛，找一阵仔，尾仔才去安尼。到伫转来了，嘛是因为找教会，尾仔甲中央教会去，所以我一直到伫国中了，才较有一个团契的生活吼，较有一个教会的生活，较稳定逐礼拜拢有去安尼。嘛是迄样阵才熟悉像吴牧师四方因安尼。嘛是对迄样阵开始，才较有一个服侍的一个生活开始。对伫中央教会，然后一直到伫关岛，尾仔有来到伫关岛教会安尼。即阵时间其实做了真算是拢算是固定拢有咧服侍啊，无管是咧青少年时阵，还是讲伫一寡生活营，还是讲一寡学校吼等等。如果就是圣歌队等等，拢有做一寡服侍。毋过一直到伫开始工作了一段时间，迄阵就是感觉讲，毋知哪有着一个心情，就感觉讲足忝的，足想要休困一下安尼。毋知哪有即款想法，我即摆嘛是想无。毋过迄阵就是安尼想吼，迄阵感觉不管是身躯顶面，还是心灵顶面，拢诚忝。所以迄阵其实有一阵仔时间，我有当无啥应该是讲无逐礼拜来教会吼，嘛定定去互阮妈妈念安尼。就我相信上帝嘛听到我的祈祷啦吼，所以拢一直叫妈妈爱来我念，叫我爱转来教会吼，爱参加服侍，袂当离开上帝安尼吼。其实我嘛诚感谢妈妈甲一寡有斗我念的迄个人吼。对，迄阵仔时间，我相信上帝有听到我的祈祷啦吼，所以有拄借着一个机会吼，因为迄阵有一个陈尚富牧师，拄是我的姑丈，伊拄去淡海教会，去服侍吼，嘛邀请我去，因为迄阵较欠人，所以去到遐时阵，其实我就是有得到一个放松的机会，吼，踮遐就是啥物拢无做，就是敢做礼拜安尼尔吼。因为迄阵服侍时阵较无即款机会吼，会当静踮遐闭班心来做礼拜吼，所以我感觉上帝嘛是诚听我。过了一段时间，因为遐有诚侪外国的传教士，变做讲本来拢会派传教士来讲道，有可能一季就派一届，总共4个安尼。所以拢本来是另外一个伊遐的执事咧做翻译的工作，尾仔毋知安怎伊就去互派对外国去。变做讲无人来翻译，阮陈牧师阮姑丈就来找我讲，是阮会当拜托你来翻译哦，因为敢若你会晓英文安尼。我就讲好，因为我感觉讲，这有可能嘛是上帝对我一个迄个操练啦吼，因为讲我圣经看伤少，所以借着这个机会叫我加看一寡圣经，无翻译出来怪怪安尼。所以我感觉借着迄段时间。那我有一个好的休困吼，伫灵命顶面，我感觉嘛有一寡成长。当然即摆嘛是搁加强啦吼，是嘛是搁无够。尾嘛一直想讲要转来吼，所以后来嘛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吼，我感觉上帝嘛是真奇妙为疫情的关系，迄阵有一阵仔时间暂停，尾仔就是顺续转来到伫关岛教会，会当来转来关岛教会来服侍。这段时间，我嘛是像大家所知影，就是有选调执事安尼吼，毋知安怎，毋知谁头选的。毋过我嘛是感谢大家互我即个机会啦吼，就是有相信我安尼。毋过嘛是希望大家拢会当继续来
来斗我鼓励啦吼，来斗我勉励，斗我念安尼吼，甲欠人念，吼我感觉上帝嘛是真疼我吼。过去我人生的这段时间，我感觉拢是真顺遂，吼，所以伊有安排侪的操练的机会。虽然讲路毋是讲介直吼，毋过嘛是互我会当一步一步安尼来做好我的服侍，嘛是来培养我家己。虽然讲即马是主日学的校长吼，毋过伊嘛有可能嘛是无想要互我上大的压力啦，因为即马囡仔才4个尔吼，2个是我家己的，教歹去较无要紧。我这就是讲对师傅较歹势啊，因为2个是师傅的，对。毋过嘛是借着这个机会，嘛讲吼，伫主日方面，大家拢会当紧结婚、紧生一个后生安尼，会当互因增加人缘安尼，无4个拢有较无聊安尼吼。所以我感觉吼，我重点要分享的就是大概是安尼啦，因为我感觉有可能咱会当静下心来想一下吼，因为有当时像牧师咧讲的，咱的家人吼，有可能会对咱咬念种啊话，无你到有可能因为一句话，逐日牵的吼，逐日拗的，叫你袂惊伫外带，吼，所以有当想倒转的，一句足简单的话，有可能会改变你的一生，吼，以上是我的分享，谢谢。即是要来报告吼，报告进前，咱先来读今仔的金句。今仔金句共款吼，台语咱读2摆，华语咱读1摆，咱做伙来读。互相相听的者以外，绝对毋通欠人啥物，因为听别人的已经有完成律法的要求。罗马书13章第8节。互相相听的者以外，绝对毋通欠人啥物。因为听别人的已经有完成律法的要求。罗马书13章8节，凡事都不可亏欠人，唯有彼此相爱，要常以为亏欠，因为爱人的就完全了律法。罗马书13章8节。请听我来报告。咱第2点就家己看吼，我对第3点开始报告。今日是开拓教会的奉献主日，请兄弟姊妹继续来关心开拓教会事工，请做来代祷甲奉献。第4，今日举行7月份庆生会，求主恩典为年会冠冕，互每一位生日的人的人生路径，拢有伊的照顾伫因顶面。今日下午5点半要举行中职的同工会，请中职团契会长、辅导生活队队长、生活学院的班长，拢着爱出席参加。会议中嘛会进行读册分享，互上帝空间的这本册。第6、7月份甲9月份，的事工事奉计划表已经伫公布啦，请中职甲服侍兄弟姊妹家己来看。第7，2022年7月甲9月圣眼光读经手册，放伫招待桌仔顶，请兄弟姊妹家己来领，建立每日的灵修的生活。拜3的查经祈祷会，查经是咱郭牧师来主理，祈祷会是水泉长老来主理，欢迎兄弟姊妹踊跃出席参加，咱用祈祷来建造一个合意的教会。第9，本会7月份伫礼拜中每周的金句推广现代台语的译本汉罗版的圣经，请负责的书会的总职特别来留意。我报告以上，即马请牧师来补充报告。好，多谢陈恩今日的见证分享吼。咱拢有特别安排中集来做这个见证的分享吼。所以
迄个顺序拢已经摆好个啦吼，啊拄啊，长安是第3位啊吼，啊后壁佫有7位，6位啊，因为进前迄个授权已经有分享过吼，所以咱慢慢啊吼，安尼听候才会中出来分享因的生命见证哦。好，多谢长恩。啊，咱顶礼拜有为着爱乐福协会奉献，啊，因为这笔奉献是无入教会的孝，哦，咱无要由教会来开立奉献证明，啊，所以协会已经有将因的这个奉献证明寄来互咱啦，啊，有放伫后壁迄个公布栏顶悬，所以顶礼拜有为着这个协会奉献的兄弟，哦，咱会通去到伫后壁摕恁个人奉献的证明，吼。这特别甲咱通知吼，可能四方较等者才看，吼分互咱的兄弟吼，有奉献的遮的兄弟。咱今日特别要为着7月份的生日的兄弟来庆生吼，咱邀请遮7月份生日的兄弟通起立吼。有金赛长老娘伟霆，蓝美姐吼，7月13，世新，子敬品书，个7月27，信珍姐，演员7月28，于林7月31，今日阁有咱的智慧黄老师吼，伊拄啊是今仔日生日啦吼，咱这受请，咱若是7月份生日，毋免客气吼，咱就请。在首先起立，咱来唱生日快乐歌哈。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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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多谢兄弟，咱较等者伫台岛的中间，才为着这受请来台岛吼。咱下晡吼，中职同工会才请咱的中职同工吼，一定都要出席参加。过来。咱今日吼，正道长老阁有炸一寡福顺吼，福顺兄伊所种的金瓜啦，伊迄个塑胶袋顶悬拢有标介绍吼，咱若有需要的人吼，才来后壁吼，家己来摕啦吼，看你要大粒细粒吼，咱多谢福顺兄吼，真用心嘛吼，用家己的农产品。来养饲咱的腹肚啦吼。好，伫遮今日敢若是喜清甲玉韵有来吼，真久无看到因吼，嘿，伫内底嘛吼，因前一阵仔嘛是确诊啦吼，应该是拢好势吼，咱继续伫关心的中间吼来台岛吼。伫前2礼拜有特别提起玉清姐，吼，伊因为心脏的问题去检查，结果心脏拢无问题啦，吼，所以有可能是甲状腺的问题，吼，甲状腺的问题，所以即马医生阁会做另外的检查，但即马是先互伊食药啊，吼，先互伊食药啊，吼，咱伫祈祷中间也特别为着玉清姐来祈祷吼。好，安尼咱今日要台岛的家庭，吼，就是小米姐，吼，小米姐，吼，嘟嘟，吼，甲宇轩，吼，小米姐的查某囝，洪安因的家庭，吼，曼芝，吼，中叶甲新叶，吼，咱求上帝来保守带领，吼，特别互洪安即个家庭，吼，因会通，因即摆是住伫石牌啊嘛，吼，小米姐，吼。无，洪安即摆是住伫石牌啊嘛吼，刚住伫几啊？转来啊？安尼啊？就是进前，嘿啊，进前是住伫石牌吼。咱特别为着洪安即个家庭祈祷啦吼。
好，安尼我讲较大声的。好，咱也特别为着嘟嘟祈祷了吼。嘟嘟他原本今年是9月要回去印尼现在改到明年的5月嘛，我们特别为嘟嘟的儿子，上礼拜代祷的过程里面有提到儿子的脚，脚没有力，没有力气，我们再特别为嘟嘟的儿子，来祷告因为嘟嘟来到台湾也12年了嘛，11年了他也很想家了但是我们也很想他了我们特别为嘟嘟的家庭他在台湾的工作来祷告好，安尼咱拄则有提起就是讲为着育馨节特别为着育馨节来祈祷个受青对咱的今日的受青祈祷接续咱为着暑期的中间啦暑期中间检测咱有囡仔因为放假可能会出外毋知去对去游览佚佗咱为着这个家庭来祈祷当然咱知影讲张新闻咧报开始有一寡人拢出国开始要出国检测咱的兄弟有可能利用暑假这个期间嘛会出国讲求上帝特别带领互咱拢会通平安出国去佚佗转来嘛是平平安安好，安尼咱三个起立为着这个代志咱三体来祈祷。满有慈悲怜悯疼痛的上帝，阮献上对你的懊恼甲感谢。阮这时阵要为着教会集体献上阮的祈祷，特别阮为着小美姐的家庭来祈祷。阮感谢你，互小美姐虽然已经有年岁，犹顾伫每一主日，你互伊伫拄拄的陪伴下面来参加礼拜。愿上帝你施恩赐福伫小美姐的身上，保守伊会通有健康的身体，也伫生活的中间有上帝你的陪伴，你的平安喜乐，甲伊三个地地。阮也为着陪伴小美姐的拄拄来祈祷，已经来到伫台湾11年久的时间，你互伊伫阮的教会中间来成做阮的一体，阮特别献上阮的感谢。愿主你保守看顾拄拄，互伊虽然人伫台湾，心思念伊印尼故乡的亲人，求你安慰伊的心，也帮助伊的后生伫顶礼拜听见讲伊双脚无力，求你来医治。也互伊会通赶紧恢复健康。阮特别也为着小美姐的
家庭亲人来祈祷，为着宇轩，特别为着方安来祈祷。愿你和方安这个家庭也人生搁再一摆来认捌你，转来到伫阮的中间来过教会的生活，来过敬拜上帝的生活，保守因手中所做的工，保守因生活的每一天，拢会通经验上帝。阮特别为着今日7月份的寿星来献上阮的感谢祈祷，求主你保守看顾，互因伫你为因备办的日子中间，每一天拢经验上帝你的听，你的恩典，也互因无论是伫咧工作，还是伫生活的每一天，拢会通看见上帝，你真正是因身躯边极大的帮助。瓦靠，也互因也用信心牵调伫你，互因也会通伫因家庭中间继续传承这个信仰。主，阮特别也为着书记中间有侪人会出外，求主你保守，互无论是出国的，还是到伫逐所在游览的，上帝你的平安甲因三个伫地。阮特别为着玉清节，伊伫咧检查了后，阮真欢喜听见伊心脏无问题，总是通过治疗这个甲状腺的过程，求上帝你亲自来保守玉清节，互伊会通得到真好的治疗，也赶紧恢复健康。阮伫你面前摆咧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请坐。我搁补充报告一件代志者，他无讲到吼，就是伫咱周报第4个部分，咱有一个小组的名单吼。第二组内面有一个字，一个人的字拍毋着吼。真即次迄真拍毋着，所以我会叫同工再甲改过来吼。所以即个部分我更正一下。搁出来，咱要来用上营第387首《因光归圣父上帝》，请咱起立来吟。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性的相通甲感动，甲恁这人常常三甲伫地，对这事直到主过来，阿门。请坐，灭倒避讳。